不是，我说领航战士，领最多的那种，领超多。第十九个，请问法师，你拿来换什么？剑士，还有剑士。哎，别这样嘛，这中间挡人呢、欸，很多人。你把国库掏空吗？第十九个领航神剑士，你最好射得完嘞、欸。什么时候还有这个的、啊？太酷了。新更新超多超多称号的，新更新那个核心杀手，核心杀手其实就旧的、啊，就是挖那个家里的啊，核心捕尸就是小核心放的哦，对，然后跟那个绿仓剑不要这个啦，我领七十九颗，我拿来换手榴弹，这个有炸死音乐，刚刚那一下太多颗没办法打，哎呦，管他的，只剩你全部炸向你。我差不多耐了两颗还三颗炸弹，然后就真的不行了。对，因为那个没办法，那是从头上来的。真的，已经不要忘记打，忘记有这种东西挡不住，挡都挡不住。他重点就是头上如果有那个障碍物的话，就炸不掉。所以你刚刚那边刚好就是空空如也，空空直接开炸。哇，真的好刺激哦！啪啪，而且你们的那个。加分放的比我们多，我们后来才放另外两个。嗯，我们忘记还有两个，分数怎么慢慢都被追上了？怎么都忘记了？啊、刺激刺激！啊，觉得这个水如何？累好怕、哦，好累，鬼哦！不过可以偷偷来啦，下面都是鬼，对，可以当水鬼。你知道一开始我去中间拿那个他的宝箱，然后我就慢慢的拿东西，然后就摔死了，直接掉下去。我们就在对面看啊，说对面怎么好像有人在水里游泳，然后看看事情，你就越来越下去，越来越下去，然后就坠下去了，不见了。我以为他底下会有屏障之类的，没有，完全没有，直接下去了。自己是啊，我们下一场我们。一起好不好？打观众，团结团结，打观众啊！这个哇，而且十二人哦，十二比十二，哇，没有，没有是十一比十二啦，因为有一个队友都不知道在附什么装备，附一堆防弹，附一堆防弹，我真的只有防弹跟耐久啊，防弹跟耐久，不知道在干嘛，我把博花岛只好附个超强防弹。然后后来有一次我记得就是挖中间，我就说哇中间没有清水性要挖好久，我只是这样讲、嗯、然后后来他就说哦我附了好多那个清水性的头盔了，赶快来拿，不是我们不是有两个不是我附的，我只附一个，我只是抱怨一下又没有叫你附一堆一堆，哎我只附了一个，其他两个不知道是谁附的，我不相信你，我不相信你。那我们要什么颜色？红色啊，红色，红色吧，红色。我先让观众进来，观众要玩的可以去 RC 二七四七六零一九。好嘞，稍后五分钟。稍后二七四七六零一九，走开！想要去的赶快啊！去啊去啊去啊！抢啊抢啊抢啊！或者是你也可以到 No More Life， 八四六六一三六。八四六七一六，八四五六七一六，谢谢。八四一八零五。各种宣传。现在一下全部都在左下角。哎，我的最绕最顺口有没有？直接那边讲。哎，为什么要这样讲？我的天哪！有的是不是你看讲完有用马上捉两个追水在哪这样啊，哎、欸、他现在玻璃跟那个铁栅栏可以连在一起，好酷、啊、嗯现在可以吧、哦、以前是连不起来的、啊、以前不行，现以前那种栅栏的东西不是都连不起来，然后就很丑你知道吗，会空一格在那边然后可以从那个小缝钻过去，对对对对对，那是假的，最棒的更新可是我之前那个的话不是可以卡怪物吗，那怪物过不来，对啊对啊对 啊， 對啊、嗯、可是之前那个盖建筑就很讨厌，对啊长大真会受不了，对对对、欸、所以跑酷区是哪里啊，
这个场地应该做不出来吧？他不是没有跑过去，作者可不可以把这个地图弄大一点？他刚刚好小，他刚刚不是说可以叫什么可以盖跑酷了吗？什么的？这里这里，那哦，你是作者啊？你是作者，你是作者，哦，这里，哎哎，这边啊，这边啊，前往跑酷区。哇哇！作者想好了哇！这边这边这边，哇！我都想好了，赶快这里有了，赶快，快掉，打掉！发挥创意的时候到了，可以！哦！哎，旁边有大家投等一下，哎，看这边，看这边。为什么有一个人在？哦哦！So sweet 啊！我是绑在上面。为什么有大家的头啊？这是自动生成的吗？怎么可能？自动生成也太神了吧！我好想要学哦，这个技术怎么用？你说收集玩家资料，然后这样直接生成。跑酷！你们刚才为什么法师在上面呢？为什么法师会在巧克力的头上呢？我是自动穿越屏障。他自己可以，你可以学这个，还是你会这个？哎，什么东西？创造模式可以穿越屏障，哎，这里其实有个屏障，哎，对啊，这边有个屏障，但是上次就有了，上次就有，好酷哦！对，上一次改版 1.5 的时候有改。不好意思，方便的，乡巴佬发作了。这次弄很简单一点啦，就是很长很长的简单跑酷这样子。那就多方面。真的能跑吗？会不会其实过不去？就是只要越盖越高就好了。哎，我们要先去禁止他，不能让他进来吧？有那个跑酷区啊，他们已经我在里面，我在里面玩了，在处理，在处理啊。你那个跑在跑酷区建制中，哎，它下面是屏障哦。欸、我想要在下面放个蜘蛛网，让他们掉下去，生不如死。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，生不如死，凶巴巴，生不如死嘛！哇，你身上好装哎、欸，生不如死嘛！没有没有开玩笑的啦！我的天啊！然后，复制告示牌可以随意变换终点位置啊？还有随意变动，哎，对，它它的变终点位置，后面变好难哦。怎么复制到方？所以这一个终点可以换位置喽？可以啊。哇哦！那你要复制还有 NPT 呢？有，换高一点的。你怎么那么爽啊？可以。怪，终点加那个是不是？阿比被耍了。坏透了！好坏哦，谁到岩浆啊？好坏哦！到岩浆太坏了。哎，要就要倒吧，要就倒吧。等一下，我只是先阻止他们回来而已。穿透方块，它会抖动哎，又来，又穿透，又透。透，我好像没有往上的趋势啊。哎呦，有啦，现在要了啦。嗯。那个之前有 JJPig 吗？为什么今天有一个 ID 怪怪的？哪一个？哪一个 ？Chocolate。这个好棒哦！这个。哇！这个 ID 好棒哦！这个给满分，六，可以，这可以。我不玩了，我不玩了，完了！哇，法师，哇，法师，这样不行，这样不行，你们在说什么呢？哇，这个作死，这个救不了你啊！月琴家母汤哦，那个陷阱没看过就对，很不可以下去。你怎么一直 TP 到我这边？你是找错人了？我找错了，我两个法师啊，法师，我就按个 F5 然后过去，哎，繁星，直接传错啊！可是这样放我好想，哎，那个作者应该是蓝队啊，怎么偷偷跑到我们红队了？对啊，作者在干嘛？那有作者哦，然后作者他有个 buff 哦。嗯，他哇，好，我的发，
那你前提是他走得到啦，他应该没办法从他自己的商店跑到过去的、啊。理论，没事没事。但是理论上对作者是没有用的。中间怎么会有多这黑色的、啊？没事，他们有机会是吧？好、啊，不是吗？作者好多，这个颜色啊，别作者身上直接是钻石装的。哦、开场钻石，好怪怪的哦。他们是完全没有人可以过去啊，目前还是看起来就过不来啊。假方块，看似简单，其实很难。哎、欸，你们不用都得去吃啊！真的好神奇哦。他进法师在干嘛啊？他记起来很忙，这个好坏啊，这个他现在很忙，嗯，他现在超忙的，大跳跃，要假装走在这上面，假装走过去，假装走，假装上面可以走，这样子，要不要这样子站着，冲啊，对，然后就不然跳下去了，应该把现在不要放蜘蛛网太坏了啦，我们站着很 OK， 对啊，我们站着，哎，进来可好吗？可以，然后大家都要聚在那边、哦，大家挤在这边好不好？对，人行屏障，人行屏障，挤走哎、欸！哎、欸，等下 key 有错了啊！啊！滚汤啊！有替身的，哇！替身攻击啊！天哪！天杀错了！神天杀错！你上次要杀全全杀到团团，现在轮到我。哎、欸，有红血球哎、欸！对啊，红血球哪里？在那个修克劳啊，死了，走了，红血球走了，第一个旅客来了，哦呦哎，变成血浆了，哎、欸，这是红血球哎、欸，可爱。想干嘛呀？这关卡就要被时空组包围的感觉。这里在，他在起点这边，他在起点这边。有啊有啊，过去了过去了，过了呀，好猛哦！啊，有掉下去了，西亚。哎、欸，那已经过关了。作者怎么又回来了？红血球让你过，让你过，来来来，我直接 TP 你，让你过。哇！哈哈哈哈哈！太大意了！这个特别大意。啊，可是也有血小板啊。哎、欸，有血小板，你没有有F 开头的。哪里血小板？FL 啊。FL 啊 ，FL， 他就是 Building Gun 的作者吧，还是什么的？都有差别待遇，大家赶快把 Skin 换成 C。希望听起来就不是喜欢的 skin， 有那个有特别待遇，那个也有很大的特别待遇。哦、啊，那个巧克力的 ID 也有啊，直接 KILL 的待遇吧。不好说，不好说。那巧克力的那个 ID 也有啊，表，表，表。法师，我们你没有玩过什么？飓风河谷是不是上次没有好好？上次有玩过吧？好像都是练习的时候一顿被吹下去的时候，这次正式来了，就全部飞下去，风很大哦。变简单了，变简单了，来变简单。肥宅一点就不会下去的，现在吃胖一点。哇，有人嘲讽你了，他自己有人嘲讽你了，你还想过去？你真的还想过去吗？你完蛋了，我把你永远 TP 过不去。哎、欸，其实我觉得你这个变简单反而不是哎、欸。这个不能放，因为有些会隐形嘛。你全部铺起来，有些隐形，他们对，他们会直接走过去哎、欸。法师你，没有没有，按错按错，我要先看清楚是谁，好好好。耶、yeah! ！看清楚。好难过。那我们这场7000分，哦，中间是飓风河谷，家里是深海宫殿。好，好，好。哎、欸，有好久、哦。对吧？哎。然后西瓜神殿开场就可以放两个，好，大家不需要、啊，还有那个牛，我觉得不需要，牛排岛不需要，不需要，牛排岛要多一那个吧，给的多一点，牛排岛多一点，它持续也会变多，像西瓜岛一样都会持续变多。我们先 buff 啊，就是先多两个，再多两个，好，来。好、啊、要准备那个啦！哇，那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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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是哪里？要怎么出去？往下走，往下走。我是谁？你们在飘哎、欸！我是谁？我在哪？我这是哪？门关了。哦，这里哦。哦，要走地洞出去。要从下面走，要从下面走。要走地洞出去。有 bug， 什么是有 bug？ 这里是哪里啊？要怎么过去啊？作者说 bug， bug， 我们三个进不去。那你们可以点。